里就是所有来到北京的人都一定要来一次的地方，08年北京奥运会的主会场——中国国家体育馆北京鸟巢，它也是世界上最大的钢结构建筑。你们知道鸟巢里面究竟长什么样吗？我要是不说呀，你们肯定不知道。鸟巢的屋顶呢，它居然呢是可以上去的。鸟巢里面呢还藏着哪些秘密呢？今天这条视频呢，大乔就带你走进北京鸟巢。这里呢就是鸟巢的入口了，门票呢我们已经买好了，是100块钱一张，这应该呢是我来北京买过最贵的一张门票了。那我们现在呢马上带你们去看一看当年我们的运动员他们比赛的场地呢到底是什么样子的。一进到鸟巢里面，让我万万没想到的是，你们看一下这个大厅，也太金碧辉煌了，跟刚刚咱们在外面看的它是完全都不一样的。那么这个地方呢，它就是鸟巢的金色大厅，是各国政要还有国际奥委会的高官进入到鸟巢主席台的贵宾通道。没想到呀，我们普通老百姓今天呢也有这个相同的待遇了。没想到呢，就连这里的电梯，你们看一下，也全部都是这样金光灿灿的，就像呢在走星光大道一般。怪不得呀，被称之为金色通道。然后我们先来看一下墙壁上的这些马赛克。它们呢一共是有56种，象征着56个民族。然后我们再抬头看一下上面的这些小灯泡，它们像不像是一个个小小的鸟窝呢？鸟巢呢，它是一个大的鸟窝，而这里面呢又有很多这种小的鸟窝。鸟巢它孕育生命，表示生生不息，也代表了我们人类对美好未来的期望。这不正是我们所提倡的奥林匹克精神吗？这里呢就是鸟巢当中传说的祥云金厅了。在08年奥运会、2022年的冬奥会期间，这里呢就是领导人的休息室和会客场所。那我们可以看到呀，这里的地毯呢，它均为祥云的图案，然后上面的天花板图案呢，它则是和平鸽的造型。这里面的和平鸽呢，它总共是有2008只，象征着呢2008年北京奥运会的胜利召开。但是呢，在所有的鸽子当中，最具特色的还得是门上的这对鸽子。我们来仔细来看一下。你看这个鸽子呢，它的表面呢，它其实是蛋壳，蛋壳易碎，就相当于我们的和平呢是来之不易的。那么在鸽子的背后呢，它据说所用的钢材呢是用炮弹壳制作而成的，象征着世界永远和平。大家快来看，这里呢就是我们在电视上看到的鸟巢运动中心了，真的是太震撼了！你看这个四周呢全部都是观众席，这里呢它同时能够容纳9.1万的人来观看比赛。所以呢，我每次来到这里呢，我的内心都是无比的激动的，感觉呢，2008年仿佛呢就在昨天。那一年呢，奥运来到了中国，我们的大街小巷呢，全部都在播放着《北京欢迎你》。那一年，那些为国争光、拼命厮杀的奥运健儿，在赛场上呢，挥洒着汗水和泪水，为中国呢夺得了一枚又一枚的金牌。而那一年呢，汶川遭遇5.12大地震，中国磨难重重，我们仍然呢向世界交出了一份满意的答卷。那一年呢，已经是18年前了，你们还记得自己在做什么吗？鸟巢里面还展示有一些运动器材，我们来看一下。像这个呢，大家应该都非常熟悉吧，叫飞饼。但是呢，它的重量你们可能不太清楚。这一个饼呢，它是1公斤重。然后呢，旁边这个呢是铅球，这个呢大家应该在上学的时候都有玩过吧。但是呢，你们知道一个铅球它有多重吗？8斤重。然后旁边这里还有我们运动健儿的一些照片。如果说呀没有他们，那么我们在运动场上的那些金牌哪里来的？都是呢他们在背后汗水默默付出换来的。接下来呢，我们就要从这里呢登上鸟巢的屋顶了，带你们到这个空中走廊，我们去看一看。你们是不是根本就没有想过，这个鸟巢呢它竟然是能够登顶的？我们现在呢就一起上去看一看水立方在哪里。我们现在呢已经登上来了，真的是不来不知道，一来吓一跳。你们看一下，你们敢相信鸟巢的屋顶呢它居然是长这样子的吗？全部呢都是这样子的钢结构，而且呢都是镂空的，看着呢我们多少都有点害怕哦。不过好的是呀，这个鸟巢的屋顶呢它有很多呢供我们游人参观的这种走廊、这种通道，这一点呢就做得非常的好。那我们继续呢往上，我们去看一看上面呢我们都能看到什么。我们来从这边看，你看进出的这个地方呢有一个火炬，它
呢就是08年当时我们举办奥运会时候的那个火炬塔。那么在火炬塔的后面的这一栋楼呢，叫做国学中心。那我们再来看一下隔壁的这个塔。它呢被称之为玲珑塔。我们在全世界呢看到所有08年北京奥运会的现场实况转播，都是呢从这座玲珑塔呢发射出去的。那我们再来看一下中间的那座建筑，这个呢就是奥林匹克塔。那么它是以生命之树呢为设计理念，塔顶呢向四周展开，就像一个大型的树冠。但是呢，因为长得太像钉子了，所以呢北京人就称呼它为钉子塔。从这个角度呢，就是看水立方最佳的一个位置。我们来看一下前方的水立方，真的是非常的美。看上去呢，它就像蓝色大海中的水分子一样，非常的梦幻。那么水立方它的外墙呢是由3000多个不规则的气泡组成的，正好呢水立方它是方形，而我们所在的鸟巢呢它是一个椭圆形，这样子呢一圆一方，在北京中轴线的东西两侧，正好呢符合我们中国人对天圆地方的传统观念和思想。我们现在呢已经从鸟巢出来了，我们再回头来看一下这座壮观的建筑。鸟巢呢就像它的名字一样，是孕育生命的巢，它寄托了我们人类呢对未来的希望。作为一座独特的历史性的地标，它的存在的意义呢非同一般，象征着和谐、和平、合力、合作。北京鸟巢呢，它不仅是08年北京奥运会的遗产，也是呢我们中国文化、科技、体育和艺术的重要象征。它向全世界展示着我们中国的发展和进步。希望我们的祖国繁荣昌盛，国泰民安。